吃只八爪鱼。哎，老妹儿，你看我这200块钱能不能买你家的海鲜套餐呀？哎呀哥，哪有那么贵呀？咱家海鲜一包才几块钱，这一张啊都用不了。真的假的？那这一张能买多少呀？那你听我来给你介绍介绍啊。来，老公啊，先别吃了，快给大哥介绍介绍。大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咱家有活动。大哥，这个是咱们家扇贝肉，3包大个带黄扇贝肉，3包鱿鱼脖，每包啊400个，2包深海章鱼须，2包无沙花甲肉，再来2包大个带黄称王肉。今天啊，在小妹家下单可减啊，每人再给您送上2只黄金澳鲍，一共啊14包海鲜，只需要2个9，还给您包邮到家呢。